浪漫情歌，歌唱课的学员们唱得陶醉，有的用手打拍子，有的身体随着乐音摆动。这是云林职业工会婚礼会场规划设计布置实务班的上课情况。其实唱歌本来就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哈，那也不要局限于说这个歌曲一定要参加比赛的这种唱法，那其实开心是最重要的。我从音谱开始，然后从认识了怎么唱歌，然后让我觉得有自信，然后让我不断的在练习当中学习成长。拥有45年教学经验的江海用电子琴伴唱，带领学员们感受新人浪漫气氛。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造成婚宴产业低迷，职业工会开设花艺、婚宴设计和婚礼歌曲教学的免费课程，吸引许多民众前来进修。上半年的时候，因为婚礼产业比较低迷，那我们在招生的时候，因为他们都在失业中嘛，所以他们比较有空档可以来上课，那就是希望说，疫情趋缓以后，他们都可以顺利的去做就业。那你变成工作之后，你的兴趣减少之后，你就会要更在你的专业上面更充实，那你就会去多方面去涉猎有关于音乐部分的东西，那你可能要花更多的时间在这个上面。疫情蔓延对产业造成冲击，趁着停工期间，在职业工会的训练下，为自己凝聚更多的能量。新唐人电视六立分台湾园林采访报道。